QR Code 一扫，产销资讯溯源，公开又透明。这是农粮署为了推广多元产销履历农粮产品所举办的产销履历料理殿堂赛，得奖作品已经在超商开卖了，让平时没有时间买菜的民众，在住家附近的超商或者是电商，也可以买到最安全又安心的农产品或料理。你有发现他们的包装袋多了什么吗？有，你看上面有一张有 QR Code 的贴纸。行动剧结合食农教育，用趣味易懂的方式介绍产销履历标章的优点。只要轻轻一扫 QR Code， 从生产者到生产地址和生产过程等资讯，全部公开透明，可以溯源，就像一张属于农产品的身份证。今天呢，我们产销履历通过验证的这些生产面积总共有94269公顷，它的产值达到341亿，包括蔬菜、水果，还有稻米、杂粮，还有茶叶、咖啡以及蜂蜜等等。太好吃了，太好吃了。农粮署今年还跨域合作举办产销履历料理殿堂赛，邀请民众创作产销履历特色料理，最终得奖作品也在超商上架。现在有很多人没有时间去买菜或者是自己做料理，所以如果跟超市或者是跟这些虚拟的电子商一起合作的话，那更能够提供消费者更方便可以买得到产销履历农产品，让平日工作繁忙的民众用简单的方式就能吃到最安心的食物。记者综合报道。